大家好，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道题，因式分解 x5次方加 x 加1。我们看一下这道题该怎么去进行因式分解呢？以前我们讲的像这种，我们一般都是首选4根法，但是这道题的话，你用整数，比如说1、2、3去试一下，它没有整数根，所以说我们这道题4根法就行不通了。我们看一下换什么方法比较好一些。你看这个地方有个1，一般我们看到1的话，它一般都是把它看成1的平方或者是1的立方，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套我们的平方差公式，比如说 a 加 b 乘 a 减 b， 它等于 a 平方减去 b 平方。我们把它看成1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立方差公式，比如说 a 的立方减去 b 的立方等于 a 减 b 乘 a 平方加 ab 减去 b 平方。你看这个地方又有一个 x 加1，我们这个 x 立方减1的立方，我们分解看啊，是不是 x 减1乘 x 平方加 x 再加1，这儿是不是也有一个 x 加1？所以说我们会想到在这儿给它添上一个 x 平方，是不是就可以了呀？好，我们用这种思路来解一下这道题。通过刚才分析，我们需要给它添上一个 x 平方，那么我们这儿就要减去一个 x 平方。这里就是加上 x 平方，再加 x， 再加1，那么这一部分实际上和我们这一部分它是一样的。然后在前面两个是不是可以提取公因式？提取一个 x 平方，这里就是 x 立方减1加上，我们把它括起来，这里是不是正好有一个立方差？然后我们对它进行因式分解，这里的话就是 x 减1乘 x 平方加 x 加1再加x 平方加 x 加1，你看这一部分和这一部分正好是一样的，我们提取公因式就是 x 平方加 x 加1乘，好，这里我们把它打开，就是 x 立方减 x 平方，这里一定要加一个1，现在是不是分解成2个整式相乘了？但是你看这2个括号都是3项，我们一定要再分析一下这2个还能不能在整数范围内进行因式分解。通过分析，这2个已经不能在整数范围内进行因式分解了，所以说最后我们分解到这一步就可以了。你看这道题，只要你找对方法，尤其是我们这个1，一般都是和平方差和立方差公式进行搭配。好，如果说呢还有其他不同的方法，那么请在评论区和大家分享一下，感谢大家。